法属呢，先放在这个人名的范围里面，随便找一个人名啊，点一下，好，先定位在里面，好，定位好，在人名里面随便找一个点一下以后，到我们的常用的标签进来啊，常用的标签，好，点进来之后，我们往右边看一下，右边呢、会有一个排序与筛选，好，排序与筛选。点下去啊，我们选从 A 到 Z， 好，由小到大的排序，来按一下。按完以后啊，我们看一下，第一个人啊是孔之云，好，王富文、王传恩，诸如此，好，以此类推，好，所以我们先做这个动作。好，这个动作做完呢，那我们开始来做查询的动作，来。朱一山的英文分数，好，那我们看一下，点到了这一个朱一山的英文分数这一个，好，然后呢，我们啊找到公式的标签，点一下，好，最近用过的 look up， 好 look up， 好，按确定，好，来我们看一下第一栏，第一栏啊，就请你把朱一山的格子点进来。找到朱一山的格子，把它点进来，好，这是第一栏你要做的工作。再来第二栏，这样子嘞，把人名的范围选进来，假设人名的范围比较长，你就去把人名的第一个人点一下，滚一下滚轮，到最后一个人按住 SHIFT 键，按住，再把最后一个人点进来，好，这样子。那我觉得，因为呢，等一下我第一格做完，我会往下拉，哦，第二格我来改公式就好。所以我点进来，把这个人名的范围选进来之后，我就把它锁起来。好，锁起来是因为等一下我要往下拉的关系。好，第三栏点一下英文的范围。所以呢，把英文的范围选进来，一样要把它锁起来，好，这样等一下我就可以很放心的往下拉了。好 ，OK， 按确定。好，朱一山的英文57分，我们先看他找的对不对？朱一山对过来，英文对过来57分没有错。好，接下来按住右下角往下拉，好，因为它没有格式上的问题，格式都一样。好，那这个当然是不对的，我们要去改公式了，点到底下的这一格，哦，点到了第二个，然后呢按一下左上角这个插入函数，哦，按确定，把功能表啊打开来，因为我们要改公式，哦，要改公式，来第一栏，哦，我们要找的是唐文娟，哦，唐文娟，所以把第一栏啊删掉，底下那两栏不要动哦，是真的第一栏，请你去找到唐文娟，把这个点进来，这样就可以了，哦，按确定。好，我们看一下95分，唐文娟对过来，哦，英文，哦，没错，是95分，没有错，哦，所以用这种方式啊来做，就可以查出我们要的分数了。好，至于底下的物理分数啊，我想我们就交给各位把它完成，做法通通都一样，只是范围不同而已，哦，范围不同。好，到这里有没有问题？好，影片啊，我们都有录下来。